药王妃呢？女人，岂比得上这大好江山？女人，江山，本王都要。红颜祸水，你就不怕韩子晴祸了你大周江山？本王让他祸得起。本王生平最恨拿女人来要挟。一番激烈的厮杀过后，楚天歌衣衫残破，伤痕累累。主子，西楚内乱，北边和东边数支大军包抄帝都，若无援军，五日内帝都必会夺。紧急密报，西楚内乱，叛军趁降王集中兵力于此，一起攻西楚帝都。传令下去，不管是北疆虎军还是西垂铁骑，先入西楚者封疆封王，至于楚天歌就交给我。军北越，你乱我西楚，你有种！灭不了你的虎军，本王也要灭了你大周唯一的顶梁柱。军北越，本王不甘心，本王不甘心。原本还想留你的命，看我大周战将瓜分你西楚，可惜了。你同他真是夫妻同心呢。快一个月了，你什么时候放我走？满一个月一定放你走。我们现在去哪？哪里都不去了，方才那首战绩奏来我听听。我不会。那就再听一遍。你说要将毕生情谊交给我，可包括你弹指成锋刃的能耐。情弦一旦沾血，便永远都做不出真正的琴音。你天赋极好，切莫可惜了。